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荒野十一路。这个番茄呢是高产黄石英，是福建福州的一个种植者反馈的。它是南向的阳台，采光的是非常好的。它采用的是32直径的青山盆种植的双杆。目前为止呢，一共12个花序，结果呢已经达到了300枚以上。它这个番茄呢也是8、9月份是秋播的番茄，现在才大量成熟。因为这个品种我觉得它就是发育很慢，成熟很慢，比其他品种要稍微慢很多吧，感觉。这个番茄呢最好是熟透采摘，它的风味会比较好。他跟我说他熟透采摘以后，它的甜度非常明显，稍微带点一点点酸，口感呢是非常好的。他反馈这个视频呢也给一些阳台种植者一些建议，让我放进来。他说呢，你要种植无限番茄呢，最好是学会落腕，因为无限生长型的番茄呢它会长得非常高大，你要不落腕的话它会长得很高，可能顶到天花板。学会了落腕呢，你就不要再恐惧它那个高度了，不用担心它长得很高。比如它这盆番茄，它给我说高度在90厘米左右，花序呢已经达到12个了。如果你不落腕的话，它可能会长到1.5米以上，甚至更高。还有呢，就是薄肥轻施，肥料浓度呢不要高，但是呢施肥频率要高点。他给我说他在夏天的时候，就是阳光比较好的时候，他可能一天喷肥一次，一面肥。这个频率我是没用过，我看很多人都是3天一次、4天一次。作为新手呢，你最好不要这样尝试，因为一天一次的这个频率太高了，你浓度把握不好的话，很容易烧苗。黄石英这个品种呢，整体来说呢，长势是前期稍微偏弱的，它的杆子呀，它叶片都是非常细、非常窄的。但是生长到中后期的话，它就会怎么样长回来，看起来不会那么弱了。可能由于它的叶片叶面积比较小，所以它的果实发育期呢就是很长。果实发育很慢，因为制造养分的叶片很少嘛，所以呢你要有点耐心，